大家好，我们小组的研究题目是基于深度学习自动检测曼谷湾的赤潮。曼谷湾地区富含渔业资源，但这些渔业资源深受赤潮的影响，破坏海洋生态系统。高分辨率卫星图像如 Sentinel-2 能够提供大范围的影像数据，使我们能够在海洋中观测到赤潮现象。现有的赤潮检测方法 PHARI 可以从卫星图像中检测密度较高的赤潮，但检测结果存在较多噪声。于是我们小组提出使用深度学习方法提取复杂的特征，从而更准确地检测赤潮。我们的研究目的是通过曼谷湾地区的Sentinel-2影像，创建多种检测赤潮的深度学习模型，包括 U-Net、TransU-Net、UNetFormer 和 Vision Transformer， 并分析结果。首先，我们从 Google Earth Engine 获取曼谷湾地区的 Sentinel-2 地表反射率数据，并且规定云量不能超过 25%， 并通过 QA60 通道和自动水体提取指数过滤云层，并添加陆地类型通道，最终下载包括11个通道的图像。然后将图像裁切为512×512像素的小图，并保留陆地覆盖类型为海洋的图像。我们采用 Rasterio 库进行裁切。通过观察各个单波段，我们选择了有助于识别赤潮的波段，包括蓝、绿、红、红边1到4和近红外8个波段。接下来，我们将图像分为3个部分：训练集、验证集和测试集。训练集和验证集通过对每张图像调整参数，包括低值和色度角的 PHARI 方法生成对应标签。测试集我们使用 QGIS 软件进行手工标注。由于每个波段的数值具有很大的标准差，我们在图像输入模型前使用 Z-score 方法进行规范化。由于 PHARI 生成的标签并不完全准确，我们采用带噪声标签的学习方法训练模型，选择 DNI loss 作为损失函数来处理这一问题。我们研究了4个模型，包括 U-Net、TransU-Net、UNetFormer 以及一个基于 Transformer 的新性模型 EONT。这张表显示了 PHARI 原有方法和4种深度学习模型的赤潮检测准确率对比。可以看到 TransU-Net 在大部分评估指标上都取得了最佳结果。从检测结果图像可以清晰地看出 TransU-Net 能够实现最佳的检测效果，显著超越了现有的方法。目前我们已经将训练好的模型上传到 Hugging Face 进行保存，用户演示代码上传到 GitHub， 大家可以下载使用，也可以通过 Google Colab 云平台进行在线使用。以下是我们的项目可视化展示。可以看到，通过改变起始日期和终止日期，获得对应的卫星图像以及训练后的赤潮范围图。